介绍这个Chili 的人体工学迷你刮刀，它这个的盖子打开之后可以装到后面来，然后它是人体工学的，它这个塑料是无毒的，所以没有臭味。如果是仿冒品的话，就会有臭味。然后在后面是这样拖住这里，我们这样抓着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刮玻璃或者什么。然后我们这刀片是0.5 mm 的，这整支是台湾制造的，刀片也是台湾的。它转开，它就可以替换刀片，很简单的替换刀片。然后这样转紧，它就完成了刀片的替换。然后握住。它就是一个很好的玻璃刮刀。